或许都有听到各位前贤把重点都讲出来了哈。其实这个本来就是蛮清楚的一篇的哈，的整个点都很清楚的出来，就是说重点就是说读书识字不是只有开知识而已，不是只有这件事而已哈。就像我们今天这样，你读册捌一寡字，不是开咱的知识，真的有办法开启你自己的智慧。那怎么开启这个里面的智慧？当然，第一件事，真的修道人要有一定的形象。人家说修道刚好还有形象，没有形象，我们不知道从何下手。这个身教其实就是一种形象，你代表的一个样子是什么？那他说做人要怎样？他立志说什么？以礼待人嘛。其实你真的要感化一个人，你要有理由，不是理由的理由，要有礼貌的那个理由。我们讲的头头是道很有道理，但我们没有礼貌，这个没有办法感化人。他没有办法感受到你的那礼就是什么？礼的前提的是很谦卑啊，不是我在讲道理给你听，是我在说明我真心里面的感觉给你知道。按咱讲出来理，他不会觉得讲你在给我尬戏，还是在给我责备，还是说你在教导我干嘛？不是，这是不一样的哈。那我们的感染力到底为什么这么差？包括或许自己会检讨为什么这么差，就是因为我们自己没有先做好一件事，就是真正对礼的一个落实的哈。那怎么样恢复礼？我们论语里面，子曰说要克己复礼，要先克制，克制自己里面的一个私心私欲，不合理的事情不要去看，视听言动哈。不合理的事不要去看，不合理的事不要听，不合理的话不说，不合理的动作不去做。这个东西你能够克制之后，你才能跟人家讲你是一个有理之人，有礼貌之人，你才跟人家讲你是一个有理的、有道理的人。不然每个人身上都有真理啊，为什么行不出来？为什么感动不了人？那就是因为你的礼貌不够。礼貌一开始做的都会 K， 有没有？他说要习以为常啊，一开始也拍谁啊？或许第一次要跟人家说前贤好的时候，有没有？出进道场觉得我会给我那夸 KK， 有没有？鞠躬觉得不是很自然，有没有？这是会定的啊。就像我们不习惯煮菜的人，有人叫你煮菜，你也感觉就 K 呢。物件锵锵，拉个回头看，这种就是不熟悉。这个礼也是这样，礼要从自内心里面发现出来，其实真的是要培养，爱去练习，强迫自己。所以说，修道人的形象是要顾的，不是不用顾的。那个形象不是说给人家外在的一个要什么好的形象，不是，是从你内心里面发生出来的。你觉得说，我们不合理的动作不要做，不合理的话不能说，才袂去用讲。你不是修道人，你哪个安尼，我们就被人家打了一巴掌，不能回嘴，是不是？哑口无言的，真的会这样。所以重点在于克己，克制你自己。为什么夫妻没有办法相敬如宾，都是因为不克己而已。谁没有摩擦？谁没有对立？不同的价值观，不同的环境的遭遇起来的两个人、两个个体，要结成一个夫妻、一个家庭。你说要多尊重，没有办法打从心里面尊重那个人，就是因为我们没有克制自己的观念跟想法。没有领悟力感觉丢啊，那个敬的动作没有办法出来，尊敬他的动作没有办法出来，就是因为我们看到他的就是一种贬低的姿态。我较厉害，你就来听我。我们夫妻之间就是会这样，不是只有夫妻，在上司对下属、朋友之间，道场之间的对待也好，你为什么那个恭敬心没有办法起来？就是因为你认为你家己较厉害，对方一定爱听你的，所以这
这个敬就不会有。真正的恭敬就是前面讲的要谦卑，你有谦卑的心，你恭敬心才起得来，你的真的礼貌才做得出来。啊，我哪买干嘛不能就给？这个感受得到的，所以相敬如宾，把它当作客人，把它当作上宾在对待，这个很大的一个生活哲学。咱都是习惯迄家己人就凊彩，对无？我都习惯啊，对不？讲话就凊彩，甚至认为觉得说一声谢谢，他觉得说干嘛这么见外，好不好？啊，都自己人干嘛还说一声谢谢？很见外。啊，其实这种东西就是说，这种嘛是一种习惯呢，不说也是这种习惯，说也会是这种习惯啊。但我们就会把它当做讲，啊，反正家己人，唔免安尼啦，吼，咱外口做个表，不是表面，咱讲外口做较好些，内底较轻松淡薄也袂要紧。这个，吼，这个就是不对啊，吼，这个真的尊重的话，你也要把它当成那个佛，当成一尊菩萨这样子在尊重他，你就不会觉得说很委屈自己呢，不用了，因为他本来就是这样，伊就是一尊佛，一尊菩萨，伊咧甲你演，就是伊咧甲你想起的像现一个金刚法怒之相，吼，金刚怒相，出来，你要被他降服一下你的怒气，如果一怒气你也该怒气，不是这样的，哦，所以。你恭我敬，哈，初时的时候一定会有不好意思的，实行久了就会习以为常，反而生出一种很有趣的一个味道。这个叫什么？就是生活道的那个道味会出来。生活之间的那个道很微妙，就是在于你是真的打从心里面真诚、尊重、礼貌、恭敬他的那个味道会出来。身上自然而然，你走在路上，在行住坐卧当中。别人感觉到的是你的到位，不会再次去批判你这个人的样子是什么，而是直接看到你散发出来的那个味道是什么。所以我们要栽培我们自己的心地，是真的是这样哈。那这个感化力哈，或许刚才讲的感化力的重要性是第一点，你自己要先有感觉。你自己要真的有去自己被感化过，那某几尴尬的想去感化别人，自己有没有感化自己过？自己有没有常常受到上天恩德的一个感化？自己有没有接受诸佛菩萨的慈悲的无限的一个感化？你有办法时时刻刻感念在心，时时刻刻觉得是上天在眷顾你，把你当成娇生爱子这样子一般的呵护你。不管他给你的是什么样的考题，你都觉得他是在呵护你、照顾你，你的感受都永远持着一个感恩。这样的感化出来，你自己有那个感化心，我们说出来的话，那个对方才会接收得到。不然也变成说什么这种空口说白话，安尼就是一种道理大家都会讲，但对方感受到多少，就是你感受多少。对方没有感受，可见你说这句话的时候你没有感受。尤其我们上讲台的人最清楚，我们在讲一段话的时候，底下没有反应，就是因为你对这句话其实你没反应。你自己说的这句话里面没有反应，所以底下的人也没有。我们的反应只是说了解字面意思，我不是这样。或许想说，所谓的反应的是说，你真的知道这句话的深层意义，你行过，你做过，你感受过，你讲出来的时候，那个力量不一样。所以为什么有些人站在台上讲他自己的心路历程的时候，下面很感动的？一共要被考，下卡人没有考，为什么？他经历过，他经历过那些东西，他把他行住坐中的修道历程，他讲出来的时候，对底下的人会感受到他内心的真诚、跟痛苦、跟折磨过，可是他的那个发心出来。啊，我们在讲道理的时候，这句话为什么讲出来没有力量，或者是这句话讲出来的感受力这么差，就是因为我们可能只表浅的那个理解跟承受知道而已。其实深层的，真的
道是行的，德是做的。没有真的去做过这句话的真理，没有在你身上应用出来的时候，讲出来真的会没有力量。或许真的试验过很多次，这句话如果或许讲出来的时候，大家有感受，就代表我自己先有感受过。我如果讲出来，大家都觉得在被共享，没有感觉，就是代表其实我自己本身也一知半解而已。真的是这样，就是你自己有没有办法先感动你自己？你自己都感动不了，你怎么感动别人？不可能。所以修道其实说简单，没有这么难。先能够看到自己的缺点，克制自己的缺点，然后能够转化自己的缺点，让自己都深受自己的感动。说我以前这么差劲，我现在还能够成就成这样。每一次的进步，你都可以自我去感化自己的进步里面。然后你才有资格去说，我们有没有办法去成就别人？家里面的成员，我们才有办法去影响；家里面的人才有办法，因为我们的改变而去改变。如果发现我们进入修道的过程里面，你的另外一半到现在都还是跟以前一样，自己要检讨。当然不是说你修的不好。是不够力量不够，有在修，有在进步，但是那个力量不够去转化到他。你说，点是他修不修要他呢？我没有办法。理论上是这样没错啊，但是你有没有办法让他慢慢进入修道的一个路程？你有没有真的指引过他？你有没有真的转化过他？他或许未来会走，但是要现在先种那个因嘛。你没有先栽培他那个原因，他不会走那一条路。所以我们还是检讨自己。如果我们家里面的人并没有改善什么，还是维持原本的样子，那就是我们自己没有感化。因为可能连自己都没有感化，修了5年10年，感化你，脾气毛病一堆，没有变。讲话一样是这样，做事一样是这样。太太跟我们讲话说，叫我们改什么？他是我们的菩萨你跟你讲，先生，你哪里有问题要改？没有，我觉得没有什么问题。那叫做没有，我们本身没有先被感化一下过。就是我们的执着真的就是完全都只会看到别人的问题，不会看到自己的问题。所以真的是言教不如身教，讲越多或许真的也发现了，讲越多越没有用。讲伤济，有时候他坐下一听就知道，第二说可能就要开始被攻击了，他都知道了，就没有感觉。那倒不如做给他看。所以我们一贯道的修持的道场非常殊胜，就是说，你一进佛堂就有东西让你学。从打毛巾，从你礼敬佛，从你去参持架，从你去做什么事情，这些东西过程里面都没有讲什么，是一个动作而已。但是动作之中，刚才讲的道是行来的，是做出来的。这个道德是真的是用动作去做出来的，不是说我心里面跟人家讲我很有道德，但是我都做不出来，没有用啊。打毛巾就是说你有办法真的低着下头拿毛巾给人家擦。在佛堂叩首，你真的能够低得下你的我慢之心，在佛菩萨面前什么都不是。我们有办法低得下那个头吗？对。而且因为这个有为法，这确实是有为法，因这个有为法去修持那个无为的心念，没有借这个假象来磨这个我们内心的心性，怎么修？这个不可能。不可能在空中建一个阁楼，不可能，一定要有地基。所以地基里面第一点就是佛规礼节，就是戒律。佛规礼节真的很重要，不要小看这件事。有些阿伯他道理不会讲，他佛规礼节做到好就好，他也成功。伊道理不要讲吗？伊敢知影讲，人就是做好，做你的本分，家己规个就做啊好，我修改落，我5改拢修，我袂去犯奸。我
哦靠，因为他不会讲话，根本不用讲什么，所以不用怕讲错，因为都不用讲。啊，他就做就好了。该煮饭的时候就煮饭，该打扫佛堂就打扫佛堂，该做什么就做什么，点完事就要做什么就做什么。他不想，没有恶念，没有第二个念头，唯一就是有一个念，什么就做什么。之前讲过，简单啊，什么就做什么。这样子的人会成就。那我们这个脑袋想太多不会成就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都恶念，想很多。啊，其实怎样？人之间就是这样，你要成就别人之前，先想想你有办法成就你自己。但是不想成就自己之下，一昧的去成就别人的时候，其实就在成就自己。所以才说渡人是渡己。我们不是修治疗，还有那种概念，逼他出来啊，发长接落来我卖去，看到东，看到西，拢看到袂顺眼，那讲东讲西，安尼道前来道前去，我在家自己修，自己看书，自己念经，自己做什么就好。这叫治疗案。你没来到这里，你怎么知道你承受力这么差？看拢看袂顺眼，啊，这嘛唔对，这嘛唔对，这嘛唔对，你没来，你怎么知道你会这么差？啊，我伫厝里都无看，眼不见为净，拢足清净的。啊，唔是啊，人就看着讲，啊，这人爱做安尼，啊，这唔是讲点文书吗？啊，这唔是老菩萨了吗？啊，这唔是安怎吗？啊，唔是这个唔是食老干吗？你没有来到这里。你怎么知道你眼睛看出来的世界是这样？所以佛堂真的是一个很好共修的地方，每一个人都还在学习的过程里面。有没有办法？或许昨天讲，有没有办法借着静去想想你的起心是什么？你才有办法修正我们的心性是什么？怎么修改？你唔知影问题，你都你要修。我刚刚知讲我家己心好就好。大家嘛知影心肝好就好啊，大家嘛知影讲我做善啊，心肝好就好啊，慈悲就好啊。啊，但是咱敢知影讲，咱起一个迄心起来时是啥物用？或许在马来西亚讲哦，6道轮回不是死掉才去6道轮回，你再次的时候就在6道轮回了。现在起一个贪心，你就是在恶鬼；一个嗔恨心，你就是地狱里面了；一个愚痴心，你就畜生道啊。你也起一个我慢，我上厉害的阿修罗道。那还有什么叫做死掉后才去哪里？没有嘛。时时刻刻我们一天24小时6道轮回不知道跑几次，一天到晚里面啊不是贪心一起哦，这物件好食，不过加加出去贪心。你晓不晓得你起这个贪念？啊，嗔恨心起来的时候，若无人甲你修，意见无共的时候，你敢会知你有嗔恨心？感觉你是不是去嗔恨什么？也没有人会去管你啊。没有，他才跟你讲一下，毒姐就是飞刀射过来的时候，你怎么知道你这么不能挨一刀啊？挨一刀就痛，哀叫，然后哀叫还要发脾气，那嗔恨心就起来了。爱愚痴心是怎样？明知怎样道理就好的啦，啊，就袂愿去做，叫愚痴。明知道说要克制自己的欲望。明知道说对人要尊敬恭敬，明知道说这个是谦卑心，但是就是做不了啊，不然就是怎样，耳朵左耳进右耳出，那个是愚痴啊。得力有听，但是没有进你的心啊。那修持最怕就是怎样，认为自己的理论才是最高的，那个叫做我慢，那个是阿修罗道，那个就是很不好。所以咱一尴尬。拢是6道轮回的造，在3界里面怎么超脱？我们一明师一指，超生了死，就是在于你有没有办法进入自己的真如本性当掌控。真如本性如如不动，地一不动的那个感觉里面，我们真的没办法进入了，我们只能说去贴近它。那怎么样去区别？就是说你起心的时候有没有违背自己的良心？有没有自私自利的一个想法？有没有指一种说我想要希求什么，得到什么？只要这些东西尽量减低，就是在尽量在靠近你的本心。如果这些东西不去除，啊日积月累，真正会相近如冰，那结冰的，一层冰自己把自己封住。
要太阳光一出，我们的智慧一出，这些东西才会自动消融不见。咱的顾一个顾一到即落去，佮亲像冰共款，冰条的，甲咱的本心冰伫内底。运用的都是外在的那个心性，然后都不去彩绘这些东西哦，所以这是后学的看到的哦。再来要再讲第90吗？